周立波转发路人微博再度为自己发声，网友回应像看了一整部连续剧。近期周立波与某某豪门的爱恨情仇可谓是闹得沸沸扬扬，两人在贿赂相关的仪式上各执一词，也引起很多网友的关注。在今天凌晨，周立波转了一篇路人的微博引起热议，他在转文配文中写道：我只是一个戏子，无法和唐爽这位 MIT 的学子相提并论。刚才我无意中发现了这位同为 MIT 的学子，也许他能解答部分网友的一部分疑惑，因为他已经解答了我二部分的疑惑。并且周立波感慨，也许这就是我的人生。这也是继周立波回国接受采访后再度为自己发声。周立波转发的路人博中提到的唐爽究竟是何人？去年周立波在美国被警察搜出枪支与可卡因被拘捕，而在被捕的当晚，车上还有一名男子名叫唐爽。两人一起被美国警方指控，在经过一年多的调查，法庭也最终判无罪释放。然而事情却远远没有结束，回国之后的周立波频频为自己发声，也牵扯到三名男子和一名女子，周立波和老婆胡杰、神秘男子某某以及唐爽。在唐爽微博的简介上可以看到美国麻省理工学院这个标签，可以说今年31岁的唐爽却是个学霸，并且他本人也提出了以自己名字命名的理论模型。很多人会疑问，一位高材生怎么就跟主持人周立波扯在了一起？据唐爽本人称，学校筹立科学创新研究中心曾邀请周立波为校外研究员，因本人承接翻译，所以与周立波相识。周立波本人称表示，五年来一直资助唐爽，曾赠送过唐爽一件衣服和一块手表，并爆出了唐爽接受某某房子和现金的事。对此，唐爽表示自己早在认识周立波的时候就已经在麻省理工学院读博士，拿了整整三年全额奖学金了，不存在被资助读大学一事。他唯一感念的是自己在2015年肌肉拉伤，周立波在上海帮忙找医生，十分感激才一直忍着周立波。而在唐爽最近的一条微博上，他也晒出了所谓周立波夫妇送给自己的手表，并声称是以35万港币在香港拍下。有不少网友也在网上爬出手表的信息，说只要15000元人民币就可以买到这枚手表，也让背后的事件也扑朔迷离。今日周立波转发的文章的最后，网友表示唐于2015年6月向周立波求救之前消失半年，很好奇他怎么又能在2015年博士毕业。他那病找不到生理病因，是不是吸毒导致的？这一结语便引起众多网友热议。有网友查了下周立波转发的那位网友的信息，发现那位网友的微博是在18年7月14号注册，地址上海，没有头像，而之前所有微博都是写拥护周立波的。有不少评论也称周立波越描越黑了。
在周立波案尘埃落定后，也引出几位关键性人物，双方各执一词。不少网友也表示，看完周立波这一事件就像看了一整部连续剧。